要开始上课咯。我们今天要上的是国文。那国文的部分，我们今天会上的是高年级的阅读测验。那我们先看第一篇阅读测验。爷爷是酿酒行业中首屈一指的高手，想要酿出香醇的威士忌实在不是一件容易的事。首先，火候不能太热，而且如果作用的时间太短，酒就发酵成的醋，但是也不能太短，那样酿出来的酒又太淡了。你还必须要会从酒滴的模样判断它的纯度。那我们先看这一段，这一段主要是在讲什么？主要是在讲爷爷是酿酒行业中的高手，然后还有酒的制作过程。好，那我们再看第二段。我明白爷爷为什么那么以自己的买卖为荣，而我也正努力学习赶上他。爷爷说，有些民族天生自傲，只喜欢不断的施舍，他们还称自己为大人物。如果这些大人物良心还在的话，他们应该要把施舍改变为教导。那我们来看这一段，为什么你觉得为什么爷爷会说有一些民族天生自傲，他们会称自己为大人物？然后为什么如果这些大人物良心还在的话，他们应该把施舍改变为教导？为什么会爷爷会这么讲呢？那我们可以看再看下一段。可是这些大人物不愿意那么做，因为一旦其他人学会如何谋生，他们就再也无法施舍，他们独尊的地位再也保不住，再也不存在了。好，那我们来猜一下爷爷为什么会说那些大人物没有良心，因为那些大人物就是商人，商人常常会觉得他们是把东西施舍给别人的，他们不愿意用教的方法去教别人。那为什么他们不愿意那么做呢？因为他只要去他那些商人如果去教别人怎么买卖的话，那别人学会了，那他们不是也会跟那个商人竞争吗？那这样他们那些商人就没有钱可以赚，所以那些商人宁愿以施舍的方式，而不是以教导的方式去教别人。那这篇文章是节录自《少年小树之歌》。好，那阅读测验理所当然就会有小题目。那第一个题目，从这个故事可以得知，小树的爷爷有着什么样的人格特质？无私，对，是无私。为什么是无私呢？因为爷爷他想以教导的方式，而不是以施舍的方式。那第二题，下列有关这个故事的叙述何者错误？我们来看，酿酒的难度在于火候及时间难掌控。前面有说，火候不能太热，作用时间太长就会发酵的醋，但时间也不能太短，酿出来的酒又太淡，所以时间难掌控，火候难掌控。那小树的爷爷以身为酿酒师傅为荣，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爷爷以自己的买卖为荣，有。那第二题也对，有些民族喜欢施舍是因为具有同情及怜悯之心。那我们刚刚讲说，
前面有些民族喜欢施舍是因为什么？因为一旦其他人学会如何谋生的话，他们独尊的地位就再也保不住了。所以他们喜欢施舍是因为他们不想要让别人知道他们会的东西，不是因为同情跟怜悯之心。所以第二题的答案是三。好，那我们来对一下答案，一跟三。对，第一题是一，第二题是三。那下一个阅读测验是一个跟成语有关的阅读测验，叫一诺千金。好，故事开始了。汉代初年，有一位叫季布的人，他乐于助人，很讲信用，凡是答应过的事一定会设法办到，因此享有盛名。好，这是第一段，第一段就是在讲介绍季布这个人，他是一个热心助人的人，而且很讲信用，所以他很有名。那第二段，当时有个叫曹秋生的楚人，喜欢以财物结交有权势的官员，借以抬高自己的身价。他听说季布做了大官，请求窦长君介绍他去见季布。这个字念窦，但是窦长君向曹秋生说季布不喜欢他，劝他不要去，但曹秋生还是央求窦长君写介绍信，而窦长君勉为其难的答应了。好，那这一段就是介绍曹秋生，前面是介绍季布，这段是介绍曹秋生。那前曹秋生他是一个喜欢结交有权势的官员来抬高自己的身价，那为什么要介绍曹秋生这个男人呢？因为曹秋生他想要去见季布，可是呢种种原因让窦长君不种种原因让窦长君告诉他不要去找他。好，那下一段，曹秋生拿了介绍信就马上去见拜访季布。他一见到季布后就深深作揖，作揖的意思就是鞠躬，并且说楚人有一句谚语说，黄金百金不如得季布一诺，你在梁楚一带的名声之所以能那么大，都是我帮你传扬的。大家都是楚人，为什么你一直拒绝见我呢？季布听了这句恭维的话非常高兴，以上宾之礼招待。所以呢 这时候因为季布已经拿到曹秋生的介绍信，所以他已经愿意去见，所以他愿意让曹秋生去见季布，所以呢，曹秋生就去拜访季布了。那他一见到季布之后，他就深深的鞠了一个躬，然后就像当你一见到一个人，你要跟他说好话，他就会很高兴，对不对？那这边就是。从这边到这边就是曹秋生跟季布说的好听的话，季布就很高兴，所以就以上宾之礼招待。上宾就是比较高的官员的。那第三段是曹秋生住了几个月后才离开，临走时季布还送他一份厚礼。曹秋生继续替季布宣扬，季布的名声也越来越大。后来一诺千金这句成语就从这里的黄金百金不如得季布一诺的演变而出，用来形容信守承诺，说话算数。那这一步
这一段就是在讲一诺千金这个成语的由来，就是跟曹秋生跟季布有关。好，那就是刚刚的解释。上宾就是贵宾，恭维就是奉承的意思，勉为其难就是可能实际上有困难，但是我们还是很努力去做。那盛名就是很大的声望。好，那题目第一题，季布为什么能有盛名？我们来看一下，他热于助人，很讲信用，所以享有盛名，所以是因为乐于助人跟讲信用。对，那就是第一个选项了。那季布原本不喜欢曹秋生，后来为什么以上宾之礼交代？那我们刚刚讲说，因为有一些人会喜欢听好听的话，听好听的话之后就会很高兴，对不对？那哪些是好听的？哪一个是选项是好听的话？季布有发现曹秋生的才华吗？没有。那季布有听从他人的建议吗？好像没有。那曹秋生说了恭维的话，曹秋生说的好听的话，对不对？对，那就是第三个选项。曹秋生是个才子吗？没有讲到。好，那这一题的答案就是曹秋生说了恭维的话，所以季布才以上宾之礼招待。那一诺千金原来是谁说的话比黄金白金还要贵重？我们来看一下哦。后来一诺千金这句成语就从这里的黄金百金不如得季布一诺演变出来，所以一诺千金是从季布演变出来的，所以这题答案是二，是季布。那不对一下答案，还没。那哪一个情况可以以一诺千金形容？一诺千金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很讲信用，说到做到。那哪一个情况适合用一诺千金来形容？第一个是工作非常忙碌，忙到无法分身其他事，好像没有。那第二个，遇到危急情况需同心协力才能转危为安，没有。做事很细心，不论是大小事都不会都不会做错事，没有。那一个人信守承诺，说到做到，对，就是一诺千金。来对一下答案，一三二四，一三二四，那最后一个阅读测验，体贴的心。好，那第一段是，第一段你来念念看。好，那这一段主要在讲一个小村庄。第二段是，好，那这一段是在讲一对盲眼夫妻，他对小村庄里面的贡献，他都会帮忙开街灯。可是为什么会特别提到他们会帮忙开街灯这件事情呢？因为他们两只眼睛都看不到，
所以就算开街灯对他们来讲也没有用，他们也看不到。可是他们是因为怕左右邻居看不到不小心受伤，所以才去帮忙开街灯的。那下一段，好，那这一段是在说，因为手拉车先生，因为他们怕盲眼夫妻在雪地中滑倒，所以他特地铺了一些煤炭，就让夫妻那一对盲眼夫妻不会在大马路上跌倒。最后一段，好，那最后一段其实是在讲，因为各自贴心的心，那谁有贴心的心？那一对盲眼夫妻跟手拉车先生，盲眼夫妻帮忙开街灯，而手拉车先生是帮忙铺煤炭，让那一对盲眼夫妻不要跌倒，所以他们觉得那一年冬天那个村庄感觉特别的温暖。好，那第一题，为什么文章的结尾说那年冬天感觉特别温暖呢？因为天气异常吗？不对。因为盲眼夫妻买的暖炉？不对。因为儿女回来看他们吗？没有讲到。因为不管手拉车先生或是盲眼夫妻都有体贴的心？对，就是第四个选项。那文中一大清早门外传来咔嚓咔嚓，是谁的脚步声？看一下，从门外传来咔嚓咔嚓脚步声到底是谁？为什么这条路不会打滑？刚刚说是谁帮大马路铺煤炭的？手拉车先生，对不对？所以那个脚步声是手拉车先生的。好，那我们来对答案，四跟三。好，那我们今天上课就上到这边，我们来几点咯。好，那我们就下课了。